Tu manques pas de courage, alors viens jouer dehors, alors viens jouer dehors。早上煮了一大锅稠粘稠的稀饭粥。今天天气超级给力，也不枉费我们在这等了一天。哇，难得的好天气，他们从上面下来的人都说天天大暴雨。准备出发，今天天气好，那个河水也小了很多，很有信心今天的天堂湖一定很漂亮，今天一定要干到天堂湖。我们要准备出发了，正式告别了牧民大叔。哇，风吹草低见牛羊。哇哦，羡慕吗？我眼馋。我已经是嫉妒了，并不单纯的羡慕。要参加了啊，参加这个打板之后就到天堂湖了。今天天气很给力，老天爷赏饭吃，学生都出来了，所以我一直说我是个幸运儿。雪山出来了，哇塞，这就是乌孙古道前半段，我真的感动，我真的非常感动今天的天气。哇，现在连一丝云彩都没有的。哇，他们走乌孙都是天天大暴雨，天天下雨。我们昨天坚持等了一天是对的，所有的努力都是值得的。目前的海拔接近3500，崖口达坂，新疆叫达坂，达坂的海拔应该在3700左右。应该还有个200多米的爬升，今天状态也不错，只要不下雨不冷就好。我队友在后面，我之前以为要翻前面这个山口，没想到路是这边。哇，那这就轻松多了，那这个打板不算很难。看看我们来时的路，加油，我的好兄弟！加油，加油！还有100米上，还有100米，我们就到北疆了，快！加油！我的两个烂兄烂弟，只要不过河。一切万事 OK 呀、啊，休息一会儿，休息一会儿，我们就要即将到达北疆了，从南穿越到北，哇，好兴奋呐、啊！你们已经成功了，我们从那边过来的。对，你们已经成功穿越，我们还在这，还能最后一天、啊、顺利的天平就在那里，触手可得。啊？胜利的曙光就在那里，胜利的曙光在那上面就能看到天堂湖了。超级蓝，今天天气巨好，对，巨美，我跟你说，还有那个瀑布，二湖那里有个瀑布更美。哇，胜利在眼前，登顶成功。哇，连最漂亮的景都在高处啊。哇，这些天哪，哇，这个打板已经成为游客中心，大型游客中心。哇，现在开始往下，因为在这上面海拔3700多，还是有点冷。Et quand tu briseras ta cage, on ira à la foire, on tournera la page et tu serras mon corps. On partira à la nage, on aura la mer à voir. Tu manques pas de courage,
Alors viens jouer dehors. Et quand tu briseras ta cage, on ira à la foire. On tournera la page et tu serreras mon corps. On partira à la nage, on aura la mort à boire. Tu manques pas de courage, alors viens jouer dehors. Alors viens jouer dehors.